千万不要眨眼睛。3、2、1。这个手电筒打开的一瞬间，感觉天都亮了。来，兄弟们，最近有朋友让我测评这么一款天火苍龙2代手电筒，正好最近我准备去赶海，也需要这么一个。那么今天咱们就一起来测评一下这款天火强光手电筒，看看到底好不好用。咱们直接来户外看一下效果。首先看到的这个是手机手电筒的亮度，现在看到的这个是电动车大灯的亮度，现在看到的这个是普通强光手电筒的亮度。现在看到的是天火手电筒的亮度，哇，可以啊，兄弟们，这是超大广角泛光，确实亮。单手滑动可以切换聚光远射，对面的楼啊，距离我大概800-900米啊，这样看的都非常清楚。这个手电筒一共有5档灯光调节，这个是高亮、中亮、低亮、爆闪，还有 SOS 模式，这个是3长3短。像咱们在户外用，可能会遇到下雨、下雪等恶劣天气，咱们钓鱼赶海可能会不小心掉到水里。哎呀，暴雨级防水，相当耐造啊！铝合金的材质，握起来呢非常的有质感，必要的时候还能给你一棒子防身用。26800的锂电池，这个是什么概念呢？咱们来实测一下啊。这个手电筒在高亮模式下，大概能亮4个多，将近5个小时。像咱们户外钓鱼赶海就不用担心续航问题了，而且还能给手机反向充电。还送了几个彩色镜片啊，蓝色看片，黄色聚鱼。像咱们赶海的话，就用这个黄光。第一次赶海也没有什么经验，还需要带什么东西？兄弟们，评论区留言补充一下。最后友情提示一下，这个手电筒千万不要直射人的眼睛。